朋友们早上好，今天是11月24号，这会儿是早上的10点钟，太阳这会儿应该刚冒出来，帐篷稍微亮了一些了。昨天晚上从凌晨的3、4点开始就开始下雪，而且吹大风，看这个风有多猛，这风一吹，把这外面下的雪都卷进来了。哎呀，这会儿又开始吹开了，让老夫瞄一眼。哦呦，哦呦，哦呦，这雪直接往里灌呀！哇，这边这个雪堆的挺厚的，我鞋子都被埋了。风刚好是从这边吹的，所以还是从这边看一下吧，这边看的话安全一点。我的天哪，这么厚的雪吗？出舱瞄一眼，哦呦！关山雪，起床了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赵硕，今天是11月24号。我的天哪，整个山都变成了白色。现在所在的位置是在陕西和甘肃两省交界之处的关山之上，这儿的海拔2000米。昨天下午骑车来到这个地方，在这里搭帐篷住了一晚上。昨天晚上这个雪从后半夜开始下，下了整整一晚上啊，相当于是。昨天晚上的时候，风向大概是从东边吹过来的，今天早上这会儿风向又变成了西风。整个山里面一片白。帐篷前面堆的这个雪，这会儿的气温应该有个零下10度，风一吹还是相当冷。一下雪，这个山上风景真美啊！有一句诗怎么说来着？借问梅花何处落，风吹一夜满关山。形容的太贴切了。今天准备继续冲发，翻过陇山往东，还有45公里就可以到达陇县了。千水河谷上游的陇县。修帐篷太难了，随时随地帐篷都有可能会吹没了。哎呀，这风大，手机都立不住啊！修帐篷真的是太难了。
还有那个地布，还有防潮垫，必须要拿重的东西，拿重的包给压着，不然这一股风就不知道吹哪儿去了。把手缓一缓，恢复一下温度再收。这戴着手套吧，操作不方便；不戴手套吧，手一会儿冻麻了。昨天下午直播的时候，那会儿我看天气预报是大风蓝色预警，当时我还没在意，没想到昨天晚上大风就吹了整整一晚上。今天我再看天气预报，直接变成了大风黄色预警，我的天哪！现在到了最难的一个环节，就把这个内帐和外帐卷到一起。哎呦！把腿把内帐压住，外帐叠起来。大风里面想叠起来太难了。但是胡乱卷一堆，我实在受不了。乱卷一堆，乱七八糟那个程度让人心里难受。利用身体所挡的这一小片稍微风力能弱一点的区域，来完成帐篷外帐的折叠。松手，必须要压住，不然的话，吹走了可就找不回来了。吹走了那就永远的消失了。赶紧压住。最重要的一步完成了，剩下的都比较好说了。今天这个风还不算特别大，这个风也就5、6级，我感觉比不上阿里强塘高原那个大风，也比不上阿拉山口那个飓风。新疆的9大风区那个大风相比，那简直就是小巫见大巫。中午的11点半，费尽一番功夫，终于是把行李收拾完毕了，就准备出发。45公里，基本上都是下坡。哎呦，
山坡的东侧这边还可以，雪不是特别多。刚我看西边那边的山路上雪非常多，这边这个雪挺好，可以骑。关山难越，谁悲失路之人？萍水相逢，尽是他乡之客。哦哟，前面的雪又开始多起来了。这雪昨天晚上下了一晚上，其实雪量还是不少，但是风比较大，所以有些地方风能吹到的地方，雪就少一些；风吹不到的地方，雪就沉积下来了。这种雪比较干，所以应该没有特别滑。这次刚刚离开露营地，这稍微一下坡就没有信号了，怪不得昨天晚上遇到那几个自驾的说没有信号呢。这确实是这样，这山里面一个山坡稍微一挡，整个就没信号了。然后你到山顶上以后，直接就是满格信号。希望前面不要有太多的岔路口，不然这下雪了之后连路都看不见了。这个雪非常的干，然后底下就是非常干燥的土路，所以它就一点都不滑。主要是雪不厚，薄薄的铺在上面。如果厚些的话就滑了。这一路下坡海拔落差还是相当大，录音那个地方海拔是2200多，然后下到陇县城那边是海拔900多，落差1000多米。哦呦，我的天，这砾石路，石头好吓人，有的石头非常的尖锐，这万一顶得猛一点，轮胎顶爆了。坡度开始变陡了，滑着走吧，脚刹也用上。完犊子呀！这怎么还开始上坡了呀？这山路真的是起伏不定啊！我还以为全是下坡了呢。那前面这个上坡看着还是挺陡的。哎呀，竟然能蹬得动！太神奇了吧！哦呦，真能蹬得动啊！有如神助啊！从远处看，这个坡度非常陡，但我这会儿竟然能蹬得动，我都感觉我是不是昨天晚上偷吃了什么大力丸？神仙给我赐了个什么金丹啥的让我吃了，这也太轻松了吧！不符合视觉系统给我的感觉啊，感觉被风托举着上来的，我的天，太神奇了！因为这个坡确实从眼睛看的角度非常陡。哎呀，到这儿骑不动了，推着走吧。上坡应该不太长，幸好今天这个雪非常的干燥，所以这个地不滑，不太滑。不然的话，就这一小段的上坡湿一些的雪的话，那就给我困到这儿了，那根本上不来了就。哎呀，这小道的上坡终于上来了，看到太阳了。哦呦，听到前轮刹车片那个金属摩擦的刺耳的声音了，应该是前轮的刹车片磨损的没了。
了2-3公里的盘山土路，这是要上硬化路了呀。左拐，哦呀，可以，相当可以。依然是得慢慢滑行，不敢窜太快了，窜太快容易飞出去。Hello， 小马，别走呀！这个马看着还是个未成年半大小子，发型挺帅。杀马特可以。现在海拔是1900多，刹车片必须得换一下了。前后轮的刹车片都已经开始金属摩擦的那个声音了。这个刹车片已经磨没了，必须要换新的了。不换新的，这下陇山这个陡坡有点危险。这个刹车片的这个夹器现在都是发热的，摩擦生热。可是刹车片快磨没了，快磨没以后，它就会和最外面这个金属片开始摩擦了，就会发出那种咯吱咯吱咯吱非常刺耳的那种金属摩擦音。哦呦，我这刹车片买了装了这么几个月，装的都有点生锈了，不过影响不大，不怕它生锈。螺丝给它上上。前刹的这个刹车片磨得最厉害，因为我平时用前刹稍微多一些。你看这个金属都磨了一小层了。OK， 两个刹车更换完毕。这个刹车新车，你看我2月份的时候从伊犁一路骑过来，这一路东行骑了5000多公里，这刹车我一直就没管过，质量相当可以。OK， 出发！哇呼！试一下，哎呀，可以，非常灵敏。哇，又是一段积雪路面，好滑，看着都好滑，但实际并不是特别滑。在网上买的这个刹车片，没有这个车子原装的那个刹车片灵敏，原装那个刹车片特别灵，稍微给点压力，反应速度很快。这个在网上买的新的刹车片，稍微有一点肉。哇，我看路边这个小溪，溪水非常清澈，拿着我的野人洗面奶去洗把脸。哦哟，好凉啊！从关山上流下来的冰雪融水，特别的冰啊。洗个脸是真舒服呀，一下子清爽起来了。给老夫的糙脸上点油。当时我买了2罐这个护手霜，23年的冬天，24年的冬天，这现在都25年的冬天了，用到25年的冬天了，终于这个护手霜快要用完了。呀，起不出来了。
哎，就顺了。挤一挤还是有的，挤牙膏，挤不完的牙膏，上点油。不然冬天这冷风、干风吹时间久了，脸就裂了。洗完脸继续出发，又是一段阴坡的积雪路面，慢慢溜，不能着急。欲速则不达，必须保持在安全的速度区间。超速了，那可就东一块西一块了。关镇。路上晾的玉米，快一半的路都给占了。中午的2点钟到达固关镇，陇县固关镇，这儿的海拔1100多，终于是从这茫茫关山之中出来了。周子的爹一碗扯面，扯面吃完之后再继续吃吧。这地方离陇县还有25公里。选完扯面，继续出发。这固关镇南边不远处就是段家峡水库，这个水库也是千河的河水汇聚而成的。哇，这段这个河水看着非常清澈啊。这千河也是渭河的一条支流。今天早上离开露营地
下山的路上所见到的那些大大小小的溪流，全部都是千河的支流，包括早上洗脸的那个小溪。这千河发源于西北方向的六盘山，从六盘山一路流下来，从西北往东南方向流，经过这固关镇、陇县、千阳县，一直流了150多公里，最后在陈仓区那边汇入渭河。像千阳，我们老家千阳县这个名字就是根据这条河而来的。千水之北谓之千阳，沿着千河一路顺流而下。今天阳光特别好，春光明媚啊！下午的4点多到达陇县，千河穿城而过。今天这个太阳真好啊！陇县所在的这个地方，也就是秦国的第3个都城的所在地。陇县所在的这个地方，当时叫千邑。为什么叫千邑呢？因为跟前所流的这条河叫千河，在这千河之畔，所以就叫千邑。千河之畔的小城，河边长满了苇草，还有很多绿头鸭，自在的游弋。哦，下午这会儿这个水的颜色真漂亮，深蓝色、墨蓝色。这会儿去找个旅馆休息了。昨天晚上在山顶给我冻得够呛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朋友们，下期再见。